人与人的神同步，他们绝对是史上最有默契的双胞胎。肩并肩，一步两步三步四步，望着妈，看着路看着路。好兄弟就是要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啊。神同步讲究一个缘分，某个夜晚，这位兄弟终于遇到了他的缘分。五鬼手啊，六六顺啊，七个巧啊，八匹马呀。怎么每次你都和我一样，真是缘分啊。于是这一晚，他和他的缘分划拳划了一整夜。五鬼手啊，六六顺啊，七个巧啊，八匹马呀。表情与节奏神同步。表情与节奏完美契合，五官自带音效。兄弟，你的一张脸就是一个交响乐团呢。